是2个星期兑一次，今天正式开始。但是现在的时间是9点半，它的潮水是11点半开，不是，它不是11点半，是11点半到2点之间水潮是最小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去的话是跟着那个潮水一直下。如果我们要等到那个潮水到最低的话，人就多了，是吧，林哥？没有买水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我的。我靠，他没有买水顶得住啊！他动作要快一点了。等一下，兄弟们，看到什么就捡什么了，螃蟹、螺都有啊。走，出发！点兵哥小心点哦。兄弟们看到了没有？我们就要打铁了，动作要快一点哦。快点哦，麻烦了，跑进去喽！哎，跑进去就抓不到了，有什么麻烦？这只红螃蟹，兄弟出来！哎呦，这个夹子挺不错的哦。来，看上面这些都是螺。来，兄弟们，这就是我们这边的，我们叫肚脐螺哦。像这种已经是中等的了哦，像这种就比较小一点点，这种就中等一点。来，都是，这些都是，来收了。你的桶满了没有？满了，我看一下。差一点。快满了。这个是我们这边的刺钉螺哦。哎，然后这里看一下这边看得到吗？我们这边的蜡螺，看清楚吧？我们看一下，哇，一窝就是好多个，刚刚稍微割到一点手，看一下多少个？哦，挺大个的哦，数一下，大家猜一下多少个？6，这个小一点，7、8，哦，刚8个了，这多少个？把小的挑出来，8个，13个，还有呢，13加这个的，6个，19个，看一下，另外再加一个我们这边的刺钉螺哦，跟那个石头长得是一样的，还有一大堆的螃蟹，差不多够吃了，兄弟们了。它的这种是叫石头蟹，都是专门捅石头的哦。这是大，不是面包蟹吗？不是，叫石头蟹。兄弟们看一下，看到这只螃蟹了没有？哇，真的好大呀！荔枝螃蟹哦。没有吧？你才第1只螃蟹的呀？对呀。你看什么的呀？这么难出来呀？拿手。让他过来帮忙。掉了。快点！这螃蟹怎么比我还傻呀？还有2个螺呢，那个。哇，几个螺在里面？可以哦。它存在过天的，过冬的。对，它存在过冬。那水退潮了，人开始过来了哦，那里站一堆。几位姐姐抓那么多啊？对。哦哟，来得冇？哎，这是我抓的。这个你看，这姐姐们抓的哦，还有肉。这么多。走。OK， 走了。回家了，明天上学哦。点兵哥，明天他不上学。起来了，走了，别睡了。回家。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收获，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兄弟们。看一下够不够1盆啊，兄弟们。来看一下，2叠螺，还有一堆螃蟹，够吃了吧？够了。那这些就留到明天了。这小的留到明天了啊。好，你负责把这个螃蟹蒸了，我把这2个螺给煮了，洗一下，拿水淹死了。煮那个。盖上盖子啊！煮开了，我们大概3到5分钟就可以吃了啊。中火煮就行了。螃蟹熟了，关火。红火啊！上菜了，等一下。来，搞一杯，兄弟们，对来。来了，大家都辛苦了啊！来，兄弟们。
跟我们一起干也辛苦了哦。对，干杯哦！干杯！哦，我又饿又渴，好久没喝啤酒了。谢谢你啊，那么就不客气了哦。就是痛风套餐的一天，然后有一句话怎么说啊？自己动手，我们的丰衣足哦，想自己动手丰衣足吃的过瘾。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哦。来看一下这个螃蟹都是带蛋的，你看到没看蛋？我们不要那个酱料吗？不要。你搞点给我们哦，我们感觉饿了。我看一下这块糕，这块蛋，给兄弟们看一下。对，都是蛋黄在里面的。不客气了。做螃蟹很肥的。我们今天主攻挑那些大的母的，有的带糕带蛋的。还有今天的这个镀金哦，你们那边叫什么？刘引螺是吧？看一下，肥不肥？大不大？大不大？都挺大个的。对，就这样。刚我感觉我们这边的没有什么沙子，我们这边的螺有沙子，但是有一部分它是分期嘛。第一部分是没有沙，第二部分是有点沙，第三部分是多点沙。然后我们今天去的这个部分是比较少沙的地方，你看看够不够大？2、3个就一个手就捧不了了。来干杯了，哎，好不得吃，来干杯！我一个还没吃哦。为什么？我刚倒芥末了。新吃点螺螃蟹了哦，还有这个辣螺，真的大个。今天的螺非常大个，这个好像是公的哦，不过这个很肥。你负责帮我咬这个脚啊，我感觉你头挺硬。芥末枪。我靠！我靠！良心拱起来吓我一跳。我刚刚已经趁你们煮的时候，我已经搞了一份炒粉，剩一点点。我靠！都吃了，我怎么有一份炒粉丢在这里？那我的呢？我留着，等一下我再吃。哦，什么叫留着？塔罗，兄弟们，塔罗，赶紧有空下来哦，跟着壮哥的脚步，带你们尝试一下，好吧？反正主要是兑水，这些螺跟这种螃蟹是少不了的哦。你来呀，你穿衣服起来啊！你干嘛不穿衣服过来？来洗碗。啊，能搞啊！哇，真的很大哎，大家对比一下，是吧？莫来，带个喂你一口。我不了，来嘛，我不太习惯，吃不习惯。好了，兄弟姐妹们，我们本期视频分享到这里吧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等我，拜拜。